2,000 years later.没事啊，你哪里受伤了？我的心现在一直被小乱撞，蹦蹦蹦。哦，是哦。我要去咖啡店了，滚啊！等等我，我要去。真正的男子汉才能喝下去，喝就喝嘛。要什么？坐。考虑原谅他，你连对不起都不敢说，你算什么男人？拜托，我是龙王电话都要抓你，我是龙王电话都要抓你，我是龙王电话都要抓你。你就拍几部片，你就以为你是流氓吗？你连对不起都不敢说，你真的人狗不如哎、欸！嘿啦，安怎啦？我跟你讲，我可是无可能啦。这种社会蛮可爱啊，啊，你唔知拍片才拍到啊。哎、欸，你刚刚好帅哦！不然这样好了，人家告诉你个秘密哦，你知道为什么这家咖啡店叫等圆咖啡店吗？知道吗？知道吗？就是啊，以前有一个女生和一个男生哦，女生天天来偷吃男生的蛋蛋的。在这美好的日子里，他们在路上逛街，却遇到了抢劫案。
你为什么要这样？你为什么身上有血啊？我不爱你。然后呢？没有然后。你不觉得刚刚的故事很扯吗？就跟《死放心中》一样。对啊，真的都一样。烂。真的都一样，好感人哦。你们要不要买很可爱的笔啊？现很便宜哦，原价100，现在打折剩200就好。好，好贵哦。你们要不要坐爱心啊？摸摸你右边的胸部，到底要不要坐爱心？右边。左边啊！大。不管了，到底要不要坐爱心？滚开啊！我最讨厌这种在路边乱卖爱心的人。对。好了，收这一点，救命！你该好美，好硬哦。对了，思颖，你想不想吃香肠？不塞。真的啦！寻找红香肠。好啊。好巧哎！你怎么每点都是要在这里？你家那店家很难做呢。你觉得这家店看起来像是有生意吗？好像也是哎。安家干什么？我在整一个人。这世界上每一个人都在整一个人。那你想要等着干谁？我在等你离开我面前。请看问号。就跟你说，修对了丢吧，救命！想多卖一个汗毛，结果白山就乖了。江湖两个字，一个字江，一个字湖。好戏啊！来啊，继续啊！嘟嘟，上课点名啊！你们要知道，上课要点名。快看，那不是那个奶狗很毒的大神吗？我的奶头没有毒，有毒是那个王八蛋。喂，你听到风声后跑来救我了？没有说抱歉，就不要叫我 boy。是的啦 ，boy。好啦，不要抱歉了，帮我叫。You are my destiny。你怎么手受伤了？我要帮你包扎一下。不要管我，去救这白菜，他快死了。你还死鸭子嘴硬？来，走，我带你去包扎包扎。好。真的包得很丑啊！不是，我是说你包很好啊！不是，我是说你包得很好。干话一堆，好啦，说正事，谢谢你刚刚帮我挡刀，我觉得我的好没用。不要这样说嘛，是你的出现让我人生出现改变，是你的出现让我每天都吃得到香肠。天哪，我的身体怎么不听使唤了？你恶心的，你喷得我满身都是。不理你，我要回家洗澡。我过几天就要出国了。听说美国同性婚姻合法，你要不要跟我一起去？好像没办法，好像还有，我一定也要拍。
别再因为这吃不到牛小香肠了。有道理，但是国外那么多香肠，你为什么不去找，偏要吃我这根又大又粗的？因为你的很多汁很密啊，不是啊，因为我担心在台湾会担心我会想我嘛。你想太多了，我又不喜欢你。哦，真的吗？那祝你在国内能找到让你吃香肠的男人。拜拜。哎，怎么在这里？等一个人，这世界上每一个人都在等一个人。该在等谁？我来等像你这样的女孩出现。哦，我也喜欢你呢。我也是。真的吗？我也很喜欢我自己。所以你的意思是说，你找我而不是帮我？哦不，单纯只是因为你有阴阳眼。哦，所以你的意思是说你喜欢自己？哦不，我喜欢的是老板娘。就让我一一的来告诉你吧。我其实很早就被枪射死了，我有一个喜欢的女孩，她每天都会吃我的蛋蛋，我甚至希望她不要去吃别人的蛋蛋，只吃我的。她的笑容是我这辈子最想得到的宝藏，但如今她再也没再笑过了。啊？所以你意思是说我喜欢一个鬼？那你说说看，你喜欢我什么？我喜欢你总是内裤都穿反，总是抱着一颗白菜，总是给我香肠吃。小姐，你错捧了。我最喜欢你奋不顾身的用下面帮我挡大卡车。卡车司机又看不到我。我印象中有一个穿着比基尼的变态，他帮你挡下那台车，而我只是比较衰的经过你旁边扶你起来而已。不要讲，怎么这样？再求。怎么你的头上有豆花了？真的哎，热的吗？好像也是热的呢。看起来好吃哦，来吃一下。爱情需要巧合，比想象中的多。我现在要你帮我做一件事情。是，老板娘她很喜欢喝咖啡，可是她却喝不了咖啡。我现在要你照那本秘籍做出老板娘的特调给他喝。好啦，这时私营帮去世的咖啡店老板制作好老板娘特调，并让老板娘看见他。这些日子里我一直都在你身边，但是却再也没看过你笑了。如果可以让我再看见一次你的笑容，我人生中最大的遗憾是没办法陪你一起变老。谢谢你，我想我再也遇不到愿意为我挡子弹的人。今后的日子，我会连你的份一起笑着活下去。而我最大的遗憾是没有吃够你的蛋蛋。经费不足买不起翅膀，帮观众听听。谁不多暴雨会为个没有发现爱就在身边。我回来了，阿呆吗？我变个魔术给你看好不好？这是我精心为你特制的香肠豆花哦。你为什么？那我也变个魔术给你看好不好？好啊。江姐，你看，人家变心了，去死吧，婊子！导演不代言了吧？走，结束，结束，成功了！越来越智障，看到我最智障，我越来越智障，没关系啊。导演有什么话想说？杀青的感想吗？
tell me that if I let you go, you will still